哎，米粉，你跟我读啊，麻麻烦麻让让一一下下连起来，麻麻。我说你好，他也回复你好。我说很高兴认识你，他也回复很高兴认识你。继续。我说晚安，他回复明天见。他是什么意思？他爱你。哎，妮可，我妈也已经做过对象。我的草原，我的马，说我想咋耍就咋耍，龙争虎斗别花。王总给你一个家，五四还走了。话说王总娶钱得拿筐，别拿青春插错秧。王子哪有王总香？有低保吗？两极反转。哦，好厉害哟，姐妹，注意安全哦。梁东晚上回来了啊？哎呀，好羡慕啊！当闺蜜，你回来了。哦，咋的？你这样？嗯？咋的了？咱家怎么来个大老虎呢？全家都是老虎。别怕啊！我啥玩意儿大老虎？你别怕，你干啥？我收拾了啊！我跟你说啊，这一山怕不容二虎，来决斗吧！咋了？咋的了？你还怎么的？我头怎么怎么？没咋挠的。哎，行了，看你那娘们唧唧的样子。喂，可多了。啥？啥玩意儿？好多了？好多了，我睡觉去了。睡觉去了？嗯，你去吧。喂，亲爱的，你什么时候回来？我加班呢，晚点回来。嗯，行。看我怎么治你。谁呀？怎么让女朋友快速回家？呀，你回来了。干啥呀你啊？人呢？啥人呢？你说什么人呢？藏手机里的吗？这不是。哎，你别生气了，这不想让你早点回家吗？哎，怎么现在打电话呀？不想你了吗？不是，谁呀？这没谁。这还没谁呀？真没谁。骰子要落一，明天咱们就逃课。行了，行了，明天上课呢。上课了。你可和海清玩游戏，有了这样一幕。草原，我的马，说准备好了吗？各位，龙争虎斗别花，继续继续。果然闪人有闪福，你可连赢三局，他还很开心。就在这个时候，突然他慌了，憨憨害怕。集中精力，看他这不太聪明的样子，既心疼又想笑。我的闺蜜能有多爱我？挑男人，挑二手男人，拿别人不要的男人换我闺蜜。吃到好吃的东西，第一时间想到我。你干啥？臭臭！睡觉时看我脸，贴心的给我盖被。他总是担心我的身体健康，针对我的美食。哎，你回来你！他总能知道我在想什么。看上这个了，还行吧？咋？那你找男的去？当女朋友吗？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，走，走，下一个。收男人。哎，刚才没给妮可买奶茶，给我生气了。
这干啥呢？你是来拉屎的吗？哎，妮可，干啥呢？不理我，看我怎么让你开口。我买了瓶水，给你喝点啊。你可说要找回尊严。实际上，不是你为什么骗我啊？怎么了，宝宝？我刚才都看见了，一等一个女生都回家了，那女生是谁？我对象啊，怎么了？对象？他都不跟我装了。你有对象？你有对象可以让我给你买早餐？你拿我当什么？舔狗吗？对呀，我不就把你当舔狗吗？咋的了？死渣男，你一天天就知道舔个逼点，逮谁的吃谁的，你赶紧去死吧！姐妹，他说这么多，真的忍不了了。这已经涉及到尊严问题了啊，就看你怎么表现了。尊严这一方面，我就拿捏的死死的。那哥哥，你女朋友明天早上想吃什么呀？打招呼的新方式。不要抽烟，不要抽烟，抽烟伤肺还没明天。不要抽烟，不要抽烟，再抽离开这人世间。你可又在干嘛？小兰小朋友，你说话。哦，不知道呀，没事，你认真讲哦。老师，我知道。那行，这位小朋友，是你来说一下什么是年兽的故事吧。老师，年兽就是过年的时。哎，你来了呀？情况不妙，干啥？可算来又会说话了，你快坐，你快坐，你坐啊。我有事呢。开课。来的小朋友，你来说一说什么是年兽的故事呀、啊？我不知道啊。眼神警告。我也理解了。还很开心。